这是个充满罪恶的集装箱，里面一股恶臭扑鼻而来。男子小心翼翼地进入，大声呼喊，却没有任何的回应。他赶紧打开手电，里面竟是几十具腐烂的尸体。惊慌失措下，手机掉在了地上，他伸手去捡。原来还有一个活人，他恐惧地向外爬，嘴里不停地说着救命。男子将他扔在了地上，踩住他的头质问为什么其他人都死了，但并没有得到答案。随后他被关在车上再次转移，很明显这俩人是人贩子，专门将穷人偷渡到本国打工，途中遇到警察盘问，穷人小强偷偷溜了下去。殊不知他这一跑，整个城市都将陷入一场滔天浩劫。药店里人贩子开始剧烈的咳嗽，一口飞沫喷出，小孩、医师和中学生都吸入了病毒。最后医师在公交车上发病，中学生在教室开始剧烈咳嗽，而那个最先和人贩子接触的小孩已经倒在了早教课堂上。发病的人贩子开始口吐鲜血，送到医院抢救。医生小美诊断是感染了猪流感，这还是 H 国发现的首例患者。通过人贩子的视频线索，官方发现了那个集装箱，大量的老鼠四处乱窜，工作人员立即进行焚烧处理。与此同时，城市里感染的人越来越多，带小孩的老人、结婚的新娘、指挥交通的警察，病毒正在各个角落爆发。但正在开会的议员却不相信院长对病毒的判断，认为他是在危言耸听。然而外面一声爆炸立即让他打脸，大量汽车像是无头苍蝇般的乱撞，并且引发了更大的爆炸。医院瞬间涌进来大量的患者，无数医护人员也被感染。而刚刚还毫不在意的上层人士，现在正在天台准备乘坐直升机逃命。小美本来也可以走，但家里还有女儿在，她选择留下。很快整个城市进行了封锁，电视新闻上也播报了疫情，人们纷纷在超市哄抢物品，老人抢不过撞了一下，口中开始狂吐鲜血，大量防暴警察封堵出口，所有大型场所即将关闭，人们纷纷四处逃散，都不想被关在这铁门之内。由于封城，大量的补给品通过直升机投放，军方也接到命令，必须严守各个关卡。为了安全，官方设置了病毒隔离区，所有人都需要经过筛查，先看体表有无红斑，再做核酸检验，结果为阴性才能离开隔离区。小美也到了这里，意外发现女儿的脖颈处有了红斑，但她没有声张，因为一旦被带走也是死路一条。疫情爆发的第3天，城市一片死寂，只听到开枪打鸟的声音，这是防止一切生物扩散病毒。随后在感染隔离区，工作人员发现了偷渡者小强，他能活到现在，说明体内已经产生了抗体。有医生建议可以立即将他的血清分离出来，先给患者注射一下试试，但这立即遭到了米国专家的反对，他要求必须等到确认抗体产生了才行。这边小女孩的病情越加严重，小美得知已经找到了小强，所以她要带女儿去实验室注射血清。支开工作人员后，她将女儿带到了小强这里，可还没有注射完，士兵就闯了进来，将女儿带了出去。死去的人都被安放在地下车库，甚至还有活着的也被带到了这里，因为他们马上就会死了。巨大的铁爪抓起塑料袋，里面装的都是人。他们在体育场上挖了一个巨大的坑，可以容纳上百具尸体，而小女孩也在其中。这个暗恋小美的男人小帅无意中听到了手机的声音，找到了被埋的小女孩，可士兵们马上就发现了他们。这边体育场分尸的消息传了出去，大量群众开始暴动，他们冲进体育场，发现还有活人。小帅趁机抱着小女孩离开。小帅抱着小女孩来到大街上，血清似乎对他起了作用，大量群众正冲击着隔离带，他们和士兵发生了严重的冲突。小马哥正是那个带头人，铁护栏被冲破的那一刻，高层下发了允许士兵射击的指令，他们不会让病毒离开这个城市，士兵瞄准上膛，谁要是敢越线就会被无情射杀。人群中谁都不想当那个出头鸟。这时一个女人跑了出来，她说自己没有被感染，能不能让她出去？而背后小马哥悄悄掏出手枪，一枪打中了士兵，士兵误以为是群众袭击，竟然一枪将女人爆头，然后就是无情的屠杀。跑得慢的群众一个个倒下，小帅抱着女孩躲了起来。随后小美终于和女儿取得了联系，也知道了她的体内产生了抗体。小美立即把这个消息汇报给了总统。这边群众再次集结，向着士兵们一步一步靠近。小美跑出去，示意人群不要再前进了。这时小女孩挤了出来，被人群推着走在了最前面。她看到对面的就是妈妈，快步的向前跑步。长官下令立即开枪，反对的人被他一把推开，然后用枪指着士兵。小女孩拼命的朝着妈妈跑去，身后的小帅也在追赶。就在越过红线的那一刻，士兵还是开了枪。小美听到身后的声音，立即张开双臂，用身体为女儿挡子弹。不幸她被打中了。看着妈妈受伤，小女孩也张开双臂拦在了她面前，嘴里不停的说着。此刻群众们的愤怒彻底达到了巅峰，他们无所畏惧地向前冲去，用人墙挡在了小美他们面前。这一幕感动了总统，他让士兵下令停止开枪。可此时身后的米国人早已经在10分钟前出动了战斗机，他们要将整个城市彻底摧毁。这时摄像头拍到了小女孩，总统确认她已经恢复了。他力排众议，向防空部下令，如果米国战机胆敢进攻，就发射防空导弹。终于米国人认怂了，撤回了战机。指挥室里顿时一片掌声。总统通过广播宣告，已经停止一切镇压行动，不会
会放弃任何一位国民。随后小女孩被送去了医院，专家马上要研究疫苗，而小帅和小美的革命友谊也得到了升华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是黑脸，喜欢点赞吧。